穿着族服，随着音乐节奏跳舞，展现可爱活力。新北市中五国小从22日起举办了一连三天的原乡原味冬令营活动，主要针对校内的原住民及学生。由于中五国小原住民学生数占了15%，而学生在都会地区对于自身文化渐渐疏离，消防希望借活动避免让新一代的原住民面临传统文化的流失及族群认同危机。透过我们冬令营的活动，让原住民的学生呢能够更深刻的体认他们的文化。那重要的也透过一个这样的文化的传承，那激起学生的学习兴趣，让学生能够培养自信，那也让这个整个原住民的学生呢，不但在自信方面有所提升，那另外呢，在我们的课程方面呢，也能够有深入的琢磨。这次活动有20位左右的原住民及学童参与，其中还有一位非原住民的学童，希望能够来认识不同文化。而活动内容不只有动态的舞蹈，还有静态的串珠手工艺，以及族语问候教学，让小朋友在寒假期间来到学校开心学习，很开心，然后跟那个一些族群认识的小朋友沟通，都用自己的族语来沟通。珠珠很难串，会让人有点想生气打人，但是至少总算串完，至少有串完六串了。不过最好玩的是那个跳舞，因为我想是比较不同的语言，还有不同的文化。学校利用寒假期间，从歌舞与手工艺等教学，让都会地区的原住民及孩子能够更亲近自身文化，进而肯定自我，提升学习成就表现。记者曾仲八号新北市英歌采访报道。